欢多读书嘛，是不是啊？来看一下我们这一款车23排的一个大概的一个空间线，给你们算一下这个23排的空间线。21岁了，少刷点抖音，多读书吧啊！来看一下我们别矿客企的这一款，你说啥是啥？你说啥是啥？你说啥是什么？来。继续看一下我们这一款车，你说什么是什么？你说什么是什么？来看一下我们这一款车，红狼科技这一款车的后备箱空间线的话，最高可以达到1800多升的一个后备箱的空间线的。我们这一款科技的话，它整车采用的是一个2.0T 的一个排量，就是2.0T 的一个。